好，这是我们的负载均衡的过程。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频谱导航。哦，看这个名称，可能大家比较陌生哈。频谱导航功能其实就是5G 优先的功能啊。可以看一下啊，在正常情况下啊，我们所有的，因为有一些现在大多数就很多老旧的手机啊、笔记本啊，可能只支持啊2.4G 频段的接入。那这种情况下会导致什么？2.4G 会导致说非常多的一个。非常非常多的一个终端接入，然后 5G 频段上又没有多少个设备接入，那这种情况下，我们配置 5G 优先是保证那些支持 5G 功能的手机终端可以优先接入到 5G，然后那些没有这个5G 功能的就接到 2.4G。在这种情况下啊，保证我们整个网络的一个覆盖，就是 2.4G 频段跟 5G 频段是均衡的，不会出现说我全部在 2.4G，5G 上就没有。啊，因为很多线网的情况下，双频 AP 都出现这个问题啊。如果没有开启这个功能，大家可以看一下你的一个 AC 上的情况，发现上很多情况下都会出现，2.4G 是满的，那5G 是空的这个情况啊。那我们是怎么来实现这个功能呢？大家可以看一下，首先是我们 AP 会收到一个请求，对吧？2.4G 或者 5G。然后连续一段时间，如果全部收到是 2.4G，那说明这个终端只支持 2.4G 的手机，那这个我们只能接入终端了，只能直接接入 2.4G 频段了。那如果只接到 5G 的请求的话，那我们是只支持 5G，一般情况下是支持双频的啊。双频的情况下，我们就会开始分布了，要么到 5G，优先是接入到 5G。那如果你想象一下，如果全部都是5G 的。2.4G、5G 全部都是双频的手机，那我们全部接 5G，5G 是不是也多了？是这种情况下，为了缓解就是全部接入 5G 的这个情况下，那我们又有一个5G 优先我们还有一个就是一个负载的一个上限哈，我们也会进行一个负载均衡的算法。如果 5G 的接入用户已经大量的超过了 2.4G 频段的话，那我们就会开始比较这个差值门限。如果是比较大的话，那我们肯定要接入到 2.4G 频段了，就保证我们两个 5G 跟 2.4G 是均衡的，不会出现单频过多的情况。好，我们看一下这个一个接入流程吧。首先是一个终端设备发起请求，那我们 AP 的接入用户是否超过起始门限？如果没有的话，就接入到 5G；如果有的话，那我们就要开始运行我们的负载均衡算法。这个门限值我们是可以设置的啊，这个门限值大家都是可以设置的，就不要纠结了。等一下我们还会介绍怎么进行配置了。那这个是我们负载均衡的算法，5G 接入用户。然后减去我们的2.4G 的一个接入用户，然后比距我们有 5G 用户数，可以算出一个负载均衡的一个差值门限。好，可以看一下怎么来配置我们这一个2.4G 跟 5G。其实这个过程哈，大家可以不要那么去纠结那个理论是什么样的，你可以看一下一个具体的一个过程，或者一起具体一个配置，大概了解一下就好了。配置我们频谱导航，我们同时支持2G 频段跟5G 频段的。好，我们必须有这个，肯定一般情况下都是一样的啊。我们的 SSID 跟安全策略。好，我们创建我们的一个 VAP，这都是有的。这个跟我们的视频情况是一样的，默认情况下已经是开启的啊，默认情况下都已经是开启的，你也可以不用配置，这个默认情况下是已经开启的。那这个接下来的参数调整就是一个起始门限了，你设置个20。好，然后我才到了20，我才开始进行一个调整，你就可以设置这个值，这个是百分比啊，百分比不是说差20个啊，差20个就有点多了，这个是百分比啊。我们刚才看到这边我们的一个差值门限，5G 的减去我们2.4G 的接入用户，再比去我们的 5G 的用户数，如果大于这个，那我们就开始切换到2.4G 频段了，不会进行 5G 优先了。好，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就是我们的频谱导航的一个功能以及配置了。